好，同学们，欢迎大家回来。刚刚咱们讲的是第一段，叫什么呀？叫两个重要公式，对吧？过了第一段，最起码大家应该了解了。郭老师年轻的时候还是蛮帅的，是吧？随着年纪变大，不太行了，是吧？来看，咱讲第二段，叫等比数的求和吧。哎，注意啊，我再插一句，一定要把第一段里面那个关于什么呀？关于那个两个重要公式由来的那个东西，一定要看明白了，好不好？好。要知道这个公式是怎么来的，知其然还得知其所以然，好吧？嗯。来，接下来咱看等比数列求和。什么叫等比数列呢？比如说你看一块数，第一个是三，嗯，六，十二，二十四，四十八，九十六，对吧？对。来，我来问一下啊，六比上三等于几？二。二，对吧？嗯。十二比上六等于？也是二。二。二十四比上十二等于？二。四十八比上二十四等于？二。二。九十六比上四十八等于二，这就叫等比数列了，能明白吗？明白。就是每一项跟它前邻居的比都相等，你看啊，每一项跟它前邻居的比都相等，就叫等比数列，是吧？你不能乱比啊，只能是它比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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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按照这个顺序来，听懂了吗？这个？听懂了。每一项跟它前邻居的比都相等，叫等比数列。来，我来问一下。如果每一项跟它前邻居的差都相等，叫什么数列？对，差数列。那叫等差数列，是吧？嗯。举个例子，三、六、九、十二、十五、十八，那就叫等差数列了，是吧？没错。对呀，你想等比数列，等比数列不得比相等吗？是吧？嗯。在等差数列里面，有首项，对吧？嗯。啊，不是日本首项啊，是说第一项叫首项，是吧？嗯。还有末项，最后一项，对吧？对。还有项数，是不是？是。你比如说这个到这儿为止，就是首项三。嗯，末项呢？九十六，九十六，对吧？嗯，项数呢？六。哎，一二三四五六就叫六项，对吧？对。等比数列一样存在这个东西，你看一把，首项、末项、项数，对吧？嗯。在等差数列里面有个东西叫公差，是吧？你比如说三六九十二十五十八，公差是几？三。公差是三，对吧？嗯。那这个里面公比，就那个共同的公共的比呗，是不是？对。几啊？二。对，咱记住一点。公比只能后一项比前一项，听明白了吗？明白了。哎，这是规定啊，它规定好了，对不对？嗯、咱出生的晚，要咱出生的早，咱可以规定它比它呢，是吧？嗯。咱出生的晚，算了。六比三等二，十二比六等二，二十四比十二等二，所以那个公比叫二。二。听明白了吗？对。公比叫二。嗯。最后没问题了吧？哎。没了。看后面，重点，就这个东西里面你要学的重点是什么呀？你一定要学会等比数列求和的三种方法，好不好？好。听懂这个东西了吗？嗯、哎，关于这个等比数列求和的三种方法还是那样，我就别给大家细讲了，耽误大家时间，好不好？嗯。因为公共资源上有，所以你去那个公共资源上看一下就可以了，行吧？行。还记得那个网址吗？优酷点 com 是吧？斜杠古韵增，对不对？嗯。或者你在百度上搜一下等比数列求和及其推导过程，它就应该出来那东西了，好不好？行。如果你还找不着，你说老师怎么没有啊？你们瞎掰吧？那咋办呢？你给我发一个邮件，我告诉你在哪儿，行不行？嗯，我那个邮箱guizeng@126.com 行吧？嗯，或者guizeng@学而思.com 都行，听明白了吗？都小写，好不好？好。你得把那个东西一定要重点看一下，把它看明白、听清楚了，行吧？嗯。咱看一个例题啊，当然这个例题您要在把那段视频看明白的基础上再来听，好不好？嗯。那你来看，计算一加三分之一加三方分之一加三的立方分之一加三的四次方分之一加三的五次方分之一加三的六次方分之一，对不对？嗯。先说，一，三分之一，三方分之一，三的立方分之一，三的四次方分之一，三的五方分之一，三的六次方分之一，这个叫不叫等比数列？叫。叫还是不叫？叫。叫不叫等比数列？只要看它比上它等于几比几？等于。它除以它等于多少？三分之一。三分之一，对，三分之一除一是不是等三分之一啊？嗯。它除以它呢？也是。对，三方分之一除以三分之一，是不是就乘以三相当于？是的。除一个数等于乘这个数的倒数。倒数，它乘以三是不是也是三分之一？嗯。你发现它比上它，哎，三分之一；它比它三分之一；它比它三分之一；它比它，它比它，它比它，是不是都是三分之一？嗯。那就是正宗的等比数列，听明白了吗？明白。等比数列求和，如果刚才你看过那段视频了，应该知道它有几种方法。三种方法，对吧？对。接下来我再细说一下这三个方法，好不好？好。来，注意听了啊。第一种方法叫借来还去法，对吧？嗯。对不对？对。第一种方法叫借来还去法，这个借来还去法应该我在视频里说过了。借来还去法仅仅适用于公比是一或者二分之一的时候，对不对？嗯。这个公比是几？三分之一。三分之一，所以借来还去法还能用吗？不能用。不能用了，对吧？嗯。再重复一下这句话啊。
现在方程法仅仅适用于公比是二或者二分之一的时候，当公比是别的数的时候也行，但是就麻烦了，听懂了吧？懂了。哎，第二种方法叫什么呀？叫成公比错位相减，对吧？成公比错位相减，嗯，就是乘以那个公比，然后我再错位相减，有没有听清这句话？懂了。你看啊，比如说这个题，我用第二种方法先试一下，我再写个二，第二种方法试一下 ，S 等于一加上三分之一加上三方分之一加上三的三次方分之一加上啊，反正就这么点点点吧，好吧，一直加到三的六次方分之一。比如说我让这个等于 S 是吧？嗯。我是不是可以造出一个跟它长得比较像的数下来？可以啊，对吧？它为什么我不好算？因为我觉得一二三四五六七这七项直接算也能，我忍了。但是要再多呢？带省略号带到三百一百次方分之一呢？你忍都忍不了是吧？所以太麻烦了。我想怎么办呢？我想造出一个跟它长得比较像的数列来，然后它俩这么一减，绝大部分都抵掉了。那是多么一件爽的事儿啊，是吧？嗯。那用四个字形容叫大快人心，是吧？嗯。那什么数量跟它长得比较像呢？你想想，它是它的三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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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我想到把这个 S 乘上个三的话，它跟它一样，它跟它一样，它跟它一样了，对不对？哦。能想懂这个道理吗？嗯。但是你要乘以三分之一，是不是也可以？是啊。因为你乘三分之一，它跟它就一样，它跟它就一样了，对吧？嗯。哎，口说无凭，这么说也太难理解，我写出来可能你就理解了，是不是？嗯。来，咱试一下啊，这个成公比错位相减，你把它理解透了啊，它可以成公比，是不是也可以成公比的倒数？对。这个公比本来等于几啊？应该三分之一。三分之一，我是不是可以乘以三也？对。因为三分之一的倒数就是三，对吧？对。来，我乘三，那这儿是不是变成三 S 了？三。对，你看这个乘三变成几了？三。三。这个乘三变成几了？一。这个乘三变成三分之一。对，三的平方分之一乘以三，把这个三约掉一个，三分之一了吧？嗯。这个乘三变成什么？三的平方分之一，一直加，对不对？对。这个乘三变成什么了？三的五次方分之一，是吧？对。接下来我的梦想是什么？不就是他俩这么一减，绝大部分都抵掉吗？嗯。是不是这个意思？来，我开始减了，我用三 S 减二 S 等于几 S？ 二 S 吧。你说老师我会了，我说你咋做？他说我把这都撒算出来，再把上面都撒算出来 ，eat to full 是吧？你吃多了吧是吧？能这么干吗？不能。不能这么干，对的。我为的是什么？哎，这条你放下。嗯。这条你放下。一样。这条你放下。一样。它这个跟前面肯定一样，你想这儿是三的六次方分之一，这儿一定是三的五次方分之一啊。所以我这么一减，哎，这就是让我高兴的地方。这一坨都干嘛去了？抵消了。都抵消掉。没了。是不是这个意思啊？嗯。所以你发现二 S 等于什么呢？二 S 它就应该等于下面是不是还有个三？嗯。然后上面是减上面，这儿是不是应该减三的六次方分之一？对。能明白啥意思吧？嗯。应该这么算，把这个玩意儿都算出来了，除以二，是不是 S 也就出来了？是的。听懂了吗？嗯。那回头咱再看一下，二 S 等于这个东西，接下来怎么算我就不说了，好不好？好。咱用第三种方法说一下，第三种方法是不是叫公式法？嗯。对吧？公式法通过这儿，咱一样可以推导出来。来，我重新说一下公式法怎么去推导，好不好？好。你看公式法怎么去推导啊？二 S， 先想这个二怎么来的，好不好？嗯。二怎么来的呀？三减一得到的，对吧？嗯。这儿为什么是三？它公比的倒数。公比的倒数，对吧？嗯。所以这儿我要是公比的倒数，我乘公比是不是一样可以的，对吧？可以。能明白吧？嗯。对，这是公比的倒数，这儿是不是就有这个东西啊？是啊。来想三是什么呀？三是这儿来的，对吧？嗯。这个是怎么来的呀？嗯，乘了之后的第一项。乘了之后的第一项，对吧？啊、哎，那这个三的六次方分之一，这是什么呀？是最后一项。末项，对不对？对。能听懂吧？来，咱捋一下。你看啊，这儿我可以这么写，你看行不行啊？叫公比分之一，公比分之一，比如说我叫公比，公字怎么写啊？这么写对吗？嗯、对的是吧？没错。哎，我这个汉语学的呀，公比分之一，英语学的也不咋地啊。这个叫公比分之一。减去一倍的 S， 对吗？我说的。嗯，对。哎，三不就是公比分之一吗？嗯、不就是公比的倒数吗？对吧？这为什么是二啊？三减一，对吧？嗯。这个 S 的系数肯定是一，这个你是可以把心放到肚里的，对吧？对。这个是不是公比分之一？它的系数是，对不对？所以公比分之一减一倍的 S 等于什么呢？这个你可以想想它是什么呀？首项。首项乘了个公比分之一，对吧？对。所以这个叫什么？叫首项乘了个。公比分之一，对吧？嗯。
能听懂我啥意思吧？懂。哎，这个讲的这个是什么呀？末相。末相，你这儿是不是讲了个末相啊？嗯。能听懂什么意思吧？嗯。咱再成个工笔试试。你如果成个工笔的话，你看，我也不是非得想成个工笔，我就觉得父母上有个工笔挺烦人的，是吧？嗯。我成个工笔试试。我成了个工笔的话，这儿你看变成什么了？是不是变成一减去工笔？对吗？我说的。对。哎，这儿就是 S 了吧？这个我成个工笔，是不是就首相了？这个。这个是不是末相乘以？乘以工笔。工笔了。嗯。是这意思吧？嗯。所以公式出来了 ，S 等于什么？我写在这儿，你看看，等于首相减去末相乘工笔，对不对？嗯。你看对吧？是首相。减去末项乘工笔，再怎么着啊？除以一减工笔，对吧？一减工笔，当然这是工笔小于一的时候，对不对？嗯。当工笔小于一的时候，你就可以套这个公式了。用首项，也就是这里面的几？一不就是首项吗？是吧？是。减去末项乘工笔，末项是三的六次方，对吧？嗯。那我三的六次方乘以工笔，工笔是几啊？三分之一。三分之一，那就。三的六次方乘以三分之一就可以了，对不对？嗯，能听懂吧？能。除以什么呀？一减工笔，一就是一，工笔就是三分之一，大于一就可以算出来，对不 对？听明白了吗？嗯、哦。这是工笔小于一的时候，当工笔大于一的时候，上面你反过来就可以，上面是末项乘工笔减首项，听清了吧？嗯。下面用工笔减一就 OK 了，听懂了吗？嗯。相当于给分子分母都乘了个负一，明白吗？嗯。李峰老师，什么叫负一啊？别着急，等你升初中的时候，我再慢慢跟你说，行不行？明白这个题了吗？明白了。啊、那就这点事儿了，好吧？看一下详细的解析过程，思路分析。你看啊，想想郭老师年轻的时候讲过的等比数列求和的三种方法吧，是吧？嗯。哎，好好看一下，郭老师年轻的时候还是蛮帅的，是吧？现在不行了。是的。人也老了，脸也黑了，是吧？哎，但是重点学会那三个方法，好不好？好。哎，我用其中的一个方法试一下啊 ，S 等于这个东西，三 S 是不是就等这个东西？嗯。然后一减，这个是不是就减没了？嗯，对吧？那是不是就是三减这个弯等于二 S？ 对，一减你不就解出来了吗？二 S 等于这个，解得 S 等于这个东西就行了，是不是？嗯，这个大家也重点算一下，好不好？别我在右向强化篇里面那道题又给算错了，是吧？明白了吧？这个？嗯嗯。那关于这道题，我就简单给大家分析到这儿，好不好？好。这道题的重点就是等比数列求和的三种方法。嗯。